大家好。哇，有精神耶。我刚在后面的时候，从背影看大家，我想说每一个好像都在睡觉，害我都不忍心走上台来。我想说让你们再多睡一下。今天冷吗？我本来早上出门的时候，我想说外面天气感觉还蛮好的，可是那个风吹来还是有点冷，所以要穿暖一点哦。大概到对早晚会冷，等一下太阳下山应该还会更冷啊，所以等一下汤喝多一点，吃饱一点才会有热量，晚上还有课。大概到这个时间应该是很昏沉想睡觉的时间，对不对？嗯，对哈。好吧，那我就先来分享一下我进台湾民政府的经验好了。大家看我应该不会很老啦齁，算年轻，很年轻哦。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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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呢，我进民政府呢不是自愿的齁，因为年轻嘛，政治能感有没有？年轻人有没有政治能感？我就是那种政治能感的人，所以我进来民政府是被逼的。有没有人被逼的？在座的都自愿的、啊、怎么这么聪明啊？那我比较笨一点啦、啊、我是被我妈逼的。我刚开始是我妈，她就跟我讲说，隔壁有一个阿姨跟她说台湾要变天啊。然后我妈就回来跟我讲，隔壁那个阿姨说台湾要变天了，然后要换政府了。我说哪有可能，你听到敢相信？不可能嘛。我想说哪有可能，然后我说听也没有听过。他说台湾民政府，我说那是什么？从来在路上什么的我们也没有去注意，也没有去看过。他就说，可是讲的好像很震撼耶，敢那是真耶，你要去听看看吗？我说不。他说那你去那个州办，我们不是每一州都有办公室吗？他说那你先去州办先去了解一下，不会一起。我就想说好啦，怕他给人骗，我就不会一起。不会一起齁，当时我们的新竹州的州长，现在是知事了，州长他就跟我说，讲哦，流亡政府中华民国，然后什么什么什么。听完之后我就跟我妈讲，我跟你说，我听无，那有可能听我政治能感，然后中华民国前面冠上一个流亡政府，什么意思？你知，听不懂。然后他就说，那你要不要来上课啊？我们隔壁的阿姨就说，你来上初级班，上高级班，那你就会了解台湾真正的历史。那你就会知道说台湾现在的地位为什么是这样。我就说我没有兴趣，政治很黑暗呢。我说齁，我的个性应该不适合。可是我妈呢就早也如晚也如一直搞我如，你去上啦，你去上啦，你先去上，你上完之后再跟我们讲是不是真的啊，我们再看要不要去上。就这样一直讲一直讲，哦，我都有好。我就想说好啦，我就给他答应，反正我刚好有时间，我就来上了。我来上初级班的时候呢，我是很认真的，我有认真上课，因为我想说回去要跟我妈讲嘛，我就认真的听，然后大概懂了。回去我就有跟我妈讲，我就说你们也可以去上啦。然后我就知道这件事情之后，大家今天从昨天到今天上了几堂课之后，有没有觉得自己跟面的人是不太一样的？因为你体认到一个新的世界，有没有这种感觉？跟我当时的心情是一样的，我也是这样觉得啊。我就怀着满腔的热血，才刚初级班上完，我就跑去跟我朋友讲，我就说啊，我就跟我朋友讲，哦，台湾民政府啊是怎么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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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据我初级班刚上完的经验，我就跟他分享。分享完之后，隔天我的朋友就打电话给我，我就说怎么样？你觉得怎么样？我跟你讲，我认识你十几年，我知道你绝对给人骗啊。
啊，你是不是？我跟我妈说你绝对给人骗，阿姨跟我说绝对给，为什么？她说我百分之百保证你一定晚上，哎，你知道这件事情之后，你是不是都没有上网去查？果然是好朋友，太了解我。我就是这么单纯，我也没去查，我就相信了。我就说对啊，我没有查。他说你知道网络上啊，什么什么讲怎样怎样，台湾民政府什么什么。我就说我相信一定有，你不用跟我讲，我也知道一定有。为什么？一件事情一定会有正面跟负面嘛。但是我就跟他讲一句话而已，我就说我在想哈，台湾民政府他已经成立几年了，不是短短的时间而已。那几年的时间里面啊，有很多的老师、医师、律师、那个博士、硕士的高知识分子。我就跟他讲，哎，刚轮得到我来去求证吗？我说这些问题啊，一定几年前就有人有问题了。而且问的都很透彻，一定问的比我更清嘛，对吧？那我说你有疑问，问里面的人就一定有答案啦、啊。我说我是平淡啦，不是巧，哎，我较平淡，我就懒得问。不过我怎样一定有答案，是不是？可是这个中间的整个法理过程，自己还是要很清楚的了解透彻。才会知道台湾国际地位真正是怎样。所以后来呢，我妈妈也来上啊，我姐姐也来上，我家人都来上了。这样有够吗？好，谢谢。所以我到上到现在，我觉得台湾民政府对我来讲，现在已经不是很单单是法理，它是一个使命感，身为台湾人的一种使命感。所以等一下呢，我要讲的课呢，刚开始前面可能会稍微有一点点想睡觉，因为它就是个历史。可是你一定要知道我们台湾从头到尾真正的历史是什么，好不好？好，我们现在先来看到，大家知道 Formosa， 很多人都知道吧？是哪里？台湾。Formosa 在欧洲，他们就是讲一个美丽之岛的意思。美丽，所以最早呢，十三、十四世纪非常早期的时候，那时候开始发现新大陆，环游世界，发现地球是圆的，开启大航海时代的时候，葡萄牙、西班牙人他们就从琉球、日本这边，然后开始走走走走走走走来这里，这地方是哪里？都伊。这一地一地这不是菲律宾、啊、哦，这也不是日本，这是台湾。台湾怎么会这样呢？有没有？因为这是最早期的第一个我们台湾的航海图，所以当时的航海技术还没有那么发达，所以他们没有办法画出完整的台湾地图，他们以为台湾的岛是分开的，所以我一个安内啦，所以这是我们最早期的台湾。所以那时候呢，欧洲人、葡萄牙人、西班牙人发现台湾的时候就，就哇哦，怎么有这么漂亮的岛屿？所以就把欧洲 Formosa 美丽的意思灌在台湾身上。所以台湾当时就是一个很漂亮的岛的意思。这就是我们最早期的台湾的地图。那大家猜猜，最早活动于佛摩萨的民族是谁？外来的，猜猜看。荷兰啊，够吧？菲律宾够吧？墨西哥、西班牙够吧？原住民，原住民，我们居住在台湾原本的住民，那就是我们原本我们的祖先嘛。那外来的。葡萄牙、西班牙，很多答案对不对？拢唔对，安尼就是证明了大家就是69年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把大家洗脑成功了。是谁？日本，你知道哈？因为我们的历史都被篡改了。
这就是真正台湾的历史。最早活动于台湾的是在十三世纪的时候，日本人就已经在 Formosa 活动了，而且也相当于有台湾的主权。刚刚有人讲到荷兰，对不对？可是荷兰呢，他当时要来台湾活动的时候，他都每一年还得向日本的德川幕府进贡三万张鹿皮，才得以获准进到台湾的岛上活动。这样最早拥有台湾主权的是谁？是日本哦。是一直到1633年德川幕府他锁国政策，因为他们国家发生了一些宗教教义的问题，所以他们锁国之后禁止日本人去海外活动，所以才台湾的主权才开始后面大家知道的荷兰嘛，郑成功。所以最早的时候是日本人在佛罗摩萨活动，日本至少比中国提早了300年以上在台湾的领土居住跟活动。所以到这里看荷兰人，大家都知道红毛城吗？知道齁，有没有去玩过淡水？对，红毛城当时就是乐兰遮城，它就是荷兰它在占领台湾的时候它所盖的一个控制台湾的一个基地，留下来的古迹在淡水。那时候呢，荷兰呢为什么要来台湾？大家知道中国有什么？在十三十四世纪的时候，中国欧洲人最喜欢中国的啊，瓷器、丝绸，对，丢都、就是这個。这个对欧洲来讲是庞大的经济利益，所以葡萄牙人、西班牙人，包括后来荷兰成立的荷兰东印度公司，都想要分一杯羹。他想要日本的这个利益，中国的这个丝绸、瓷器的这个利益，所以他需要一个转运站。转运站他最开始选哪里？选澎湖，因为澳门跟厦门在很早的时候已经被葡萄牙、西班牙人占据了，所以他退而求其次往外选，他选澎湖。可是澎湖对当时中国是属于大民国的状态，他们觉得太近了，离我太近了，所以荷兰刚开始选澎湖有被打出去，被赶走。那他就想说，那我要选哪里？台湾。所以这是他为什么进来台湾的最重要的一个原因，他要将台湾作为转运站。所以也没有要来台湾建设哦，只是要来台湾利用我们的地理位置而已。所以在十六、十七世纪的时候，台湾呢就已经奠定一个很重要枢纽的经济的地理位置。在这个时期啊，全世界都已经在封大航海时代，可是呢，落后的中国汉民族，他们还不知道地球是圆的，也不知道要绘制海图，基本上他们也是一直还是处于一个封闭的状态。这个为什么很重要？因为它会一直影响到台湾最后被大清国统治，然后一直到现在中华民国，它有一个文化上的落差。他们是一直属于封闭的国家，所以他们在对外面的世界的文化的落差是很大的。所以到这里有没有跟你原本读的历史有稍微不一样？有吧？所以从现在开始，大家要开始去清洗原本我们六十几年来中华民国给我们的教育是对的还是错的，我们要去判断。我们现在讲的也不是没有根据，它是有历史文献的，只是我们现在读的从小到大中华民国给的历史课本就是捏造的，甚至避重就轻，很少讲台湾的事情，都在讲什么康熙呀、慈禧，有没有乾隆？那是中国的历史，为什么我们要读得那么透彻？大家有没有想过？
所以台湾佛罗摩萨政权的轮替，它大概有一个轨迹。1624年的时候，最早日本让与荷兰；1662年荷兰让与郑成功；83年郑氏王朝让与大清帝国；1895年大清帝国让与日本；1945年的4月1号，日本将台湾正式编入为国土的一部分。1945年10月25日，因为日本战败，一直被中国人占领到今天。这是我们大概佛罗摩萨，就是台湾的一个轮替的历史。那轮替，每个人都说我拥有台湾的主权，我占领过台湾，荷兰占领过台湾，对不对？他也盖了红毛城嘛。那他占领台湾哪里？大家看到这个地方，紫色，有没有？干那那样？有全部吗？没有。所以荷兰当时占领台湾，也就只有拥有一点点而已，一半也不到。这就是荷兰。那他当时呢，占领台湾，其实对台湾的文化影响也很大。然后台湾人呢，从荷兰殖民地一直被转移，所以台湾哦，台湾人是很可怜的，因为一直以来都没有建构自己的国家，没有自己的主权呐，一直被外来的民族所统治。但是呢，也造就台湾人很会革命，很会抗争。这也是我们一直以来为什么从这个时期到后面会养成我们现在身体流的血液思想，这都是有关系的哦。郑成功呢？郑成功他拥有台湾哪里？大家看到红色的部分，有吧？是不是干那那那？所以郑成功也占领过台湾，还收复嘛？啊，嘛是安那那。那郑成功那时候占领台湾的用意是什么？他为什么要把荷兰赶走？大家敢知呀？对哦，反清复明，这就是郑成功当时的口号。所以每个人占领台湾都有他的目的，但是目的都不是真的要拥有台湾，所以都只有这样子而已。那他以台湾为基地反清复明，也是没成功嘛？没成功之后呢，被大清国收复之后，我们所知道的所谓当时大家记忆中的祖国大清国，拥有台湾哪里？大家有看过这张图对不对？有吗？没有哦。那大家知道这是哪吗？台湾。为什么只有一半？因为这个就是大清国拥有台湾的主权。他拥有台湾主权，大清对台湾领土有效管辖，不给予佛罗摩萨的全岛，只限于6个汉人屯垦区。那东半部有什么没去啊？大家有看过赛德克巴莱吗？是不是很英勇？然后你只要进入我的领土，我的猎头，有吧？那个就是一直以来整个东半部一直到日治时期，东半部都没有被开发过。所以只有大清国知道他占领台湾西半部几年吗？9年，200多年，对，212年。啊，那有故吧？212年很久呢。所以为什么大家的记忆当中会有很多，哎，跟他洗，好像是中国人，有吧？因为200多年。可是200多年，他对台湾做什么？他有没有200多年可以做很多建设吧？可以把台湾弄得很富有吧？可以吧？只要他有心。可是200多年，他连东半部的主权都没有开发过哦，都只有拥有西半部哦。
所以大清国所认知的台湾是怎么样的台湾？当时大家知道施琅吗？读过的历史里面，施琅他那时候打败郑成功，收复台湾，就反清复明嘛。大清国收复台湾之后，皇帝说：“哈，我不想要台湾呢。”大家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台湾是不是从荷兰到郑成功，领土是不是都只有拥有一点点？那都拥有一点点的情形下，就表示说台湾一直是还没被开发完整，没有制度，没有建设。那你要管台湾，要不要花钱？你要不要建设它？要不要人力？要不要物力？皇帝刚刚那时候，他们还是属于锁国政策，落后嘛。他们不知道台湾的地理位置重要。他刚刚讲，我无想要这个所在，我刚刚搁要开钱，搁要开人，安尼我感觉麻烦呢。一个就很哎，一刚刚就很哎。可是施琅跟他讲说：“你吼，我有一个建议，你把台湾吼管理起来，但是吼不用花钱，啊也不用花人，我教你怎么管，不然。”到时阵，阁有人像吴三桂，还是像郑成功，又把台湾占据起来做反清复明的基地，到时你要安怎，是不是阁较麻烦？所以施琅就给他一个建议：200多年哦，大清国对台湾做了什么建设？班兵制度，台湾不逐城。什么叫班兵制度？他觉得台湾这个所在啊。小小的有也好，没有也好，反正都要花很多的浪费我的时间跟金钱。那我就采用一个3年做官啦，3年武官也是3年，文官也是3年。哎，我来那询问啊，你从中国最近好了，福建来到台湾，来回扣掉半年，差不多吧。啊，你来到桃园，我们讲桃园县好了，你要做一个县长，管定嘛？你要花多久的时间了解这边的人文风情？半年到1年，你是不是要跟里长啊，还是什么？要不要熟悉环境？爱不？然后他的制度就是什么？你来家呵，3年，我只给你3年，我把你的家眷，你的处理的人。我都压在那个大清国，我怕你哈，这些官来到台湾之后，你也刚好台湾本土的台湾人合起来，搁叛变反清，所以讲我把那些人拢压在我大清国，压在大清国之后呢，再给你只有3年，你来这里3年一到，你一定要回去，来回就扣掉半年，然后再花1年的时间了解，那你只剩下1年半。你要做代志无？你都爱回去啊！哦，你嘛未使老哦。你敢要做代志？你也是一个官长，我企划书都写好，然后我得要回去啊。啊，我要做啥？免做嘛，我都贪污就好啊，好不？反正台湾人又少，又好管，够好骗，够好骗。我都吼贪污。安尼收刮物产丰饶嘛，我提提了我就走啊，安好不？文官就这样，武官呢？武官伊无想要开钱嘛，大清国无想要开钱治理台湾，武官他就要兵，对不对？管人，他就从大清国招募什么流浪汉、无业游民，无工课，你来做兵，派去台湾。那安尼，敢有法度好好的管理台湾？啊嘛是3年，都要回去啊！安尼，文官武官一起贪污啊，一起腐败好啊！所以212年的大清国统治下，台湾几乎是没有什么发展，不足城。我无想要开钱，我们今天桃园县啊。爱治理桃园县，要不要盖一个县政府？啊，台湾不足城的意思就是，
连县政府都不用盖了啊，唔免，什么都唔免去，都不用建设，只要可以大概的管理台湾就好了。这就是200多年来大清国对台湾的统治，很可怕呢。所以台湾后来的经济奇迹是从哪里来的？日本，日治时期才有的发展。台湾200多年来在大清国的统治下一直处于落后贫穷，所以3年一小反5年一大乱，200多年来台湾的社会就是动荡不安，抗争啊，革命啊。大清帝国一直到1887年才完成建省，而且他那个时候才想说，已经过了200多年了，他才想说要将台湾并入大清国的帝国。可是他可以并吗？为什么不行？因为大家刚刚是不是有看到一个地图，只有一半而已，他没有建构完整的主权。即使他已经管理台湾200多年了，他还是没有拥有台湾的主权。让了解为什么台湾就是不会是属于中国的，爱了解吗？那我们台湾有没有被冲击的文化？无。我们台湾被冲击的什么文化？为什么台湾人可怜？为什么经过这么多年来，台湾都没有自己的主权？因为台湾我们自己的原本居住的住民平埔族、高沙族，我们最早我们啊没有文字，没有书。我们只有代代相传，灵魂不灭。大家这是赛德克巴莱，他就在跟他的小孩子讲啊，哦，我们的猎场什么的，我们的勇士的传说，他在告诉他这是我们的历史。可是没有字，没有书，没有制度，这样是不是很容易荷兰人来就变被荷兰统治？然后郑成功大清国谁来管台湾就很好统治台湾人，对吧？因为我们没有自己的租款，我们没有建立自己的文字、自己的书、自己的文化，才会那么容易被外来的民族所影响。这是重点，所以被冲击了很多的文化，这个就是他们所谓的传说射日，对，夸父射日。然后他们传说，嗯，你成为勇士就可以纹面。那还有什么？台湾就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东西方的文化就是合并，有吧？那为什么会有东西方文化？这就是台湾真正的历史。台湾从以前到现在，经过东方大清国、西方荷兰，大家知道高沙族有很多的高沙族的信仰都是基督教，对不对？有想过为什么吧？我之前有想过为什么呢？我有想过说，为什么他们很多几乎都是基督教？因为最早的时候荷兰来台湾的时候，他只把台湾当作利益的转运站嘛，他也没有要治理台湾，可是呢他就想要宣扬他的文化，所以那时候他将台湾只有一个重点，他就是将台湾传教、通商传教，然后将原本居住在台湾的住民，然后改成基督徒。所以我们有很多的高沙族都是信仰基督教，这就是台湾为什么会有东西方文化合并的关系。有没有突然觉得自己多了解了台湾一点？有吧？购物香蜜，2月份呗，安娜，桂尼，我们2月被桂尼啊，对吧？有元宵、七夕、端午、中秋，这是不是我们台湾人原本的节日啊？不是哈，不是，大家拢就看哎，不是，因为这是200多年来。大清国治理台湾、占据台湾的时候带来的文化，
那原本属于我们的文化是什么？我们只有传说，是不是？所以即使现在我们有过这么多的节庆，还有那个炸邯郸爷，有没有？那个很有名的台湾的都有上国际新闻啊，什么 Marking， 可是我们知道，我们一定要知道我们在过的这些节日是从哪里来的，原本属于本土台湾人的是什么啊，被影响的又是什么？哎呀，了解自己，要了解自己的历史。所以台湾因为平埔族高沙族，我们经历过那么多的殖民，被殖民，所以我们就被影响了很多的文化。那以后没关系，以后我们建立自己的文化好不好？我们可以脱亚入欧嘛，对不对？我们可以建立属于我们台湾人自己的文化。所以集体潜意识的文化很恐怖哦，它会影响你很多很多的思想，包括我们读的书啦，然后看的新闻啦，它会影响你的行为，然后你对事情的判断，这都是一种魔咒。现在大家看到这一张，有看过吗？有哈，这定是重点，我们台湾的重点，马关条约，就是下关条约。这里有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跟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所签的台湾全岛及所有附属岛屿割让澎湖，有没有？这个才叫做什么？叫做什么？土地权状，对吧？这就是台湾的土地权状。1895年的时候，大清皇帝正式将台湾及澎湖永久割让给日本天皇，而且是天皇哦，要注意，我们割让的是天皇，不是日本。所以这个地方土地权状哈，从这一刻开始，我们就要知道1895年的这个土地权状割过去之后，一直到现在没有任何一个条约有再将台湾割让出去。这就是重点嘛。那土地权状没有再签给人家，所以不管你经过几百年，这个土地都还是谁的？日本天皇的啊。割让之后，我们就进入了日治时期，对台湾影响非常非常重要的三个时期。这个时候哈，我以前上课的时候有一个疑问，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我在上课的时候，我就想说，哎，台湾民进户啊，伊拢讲日本人啊对阮就好哎。不过在我的记忆里面，敢那有牡丹社事件、雾社事件，有无？啊，有没有疑问？有没有尴尬讲啊？不是讲对阮就好哎？啊，为什么嘛是有屠杀？有原因的啊，原因是什么？刚开始割让给日本的时候，他拿到台湾的时候，哇，这个后藤新平一惊到，哦，台湾那家落后哈，被大清国统治200多年来，卫生也很差，什么都没有。哎，这样他管理台湾要花很多钱了。可是日本人有先见之明，你知道台湾是一个宝岛，值得开发。台湾一年三收物产丰饶了，是一个宝岛，而且战略地理位置又重要。但是他还是吓到啊，因为他的日本兵来到台湾的时候啊，初期死好几千人欸。为什么？不是因为抗战，不是打仗欸，是因为生病欸，破病欸。你像对。太垃圾啊，太脏了，所以台湾整个卫生环境是非常的可怕的。那时候呢，刚开始接管台湾，台湾日本治理台湾有多久？50年嘛，
五十年大概分为前中后，前期差不多20几年，中后期大约30几年。那我们的历史记忆就是在前期的时候，他刚开始接管台湾的时候，他有发现一个问题：大清国他拥有台湾主权，只有拥有哪里？西半部，对不对？6个汉人屯垦区。那他只有拥有这样子的时候，他管理可是台湾已经被割让给他了嘛？那他发现东半部还没有被开发，贝亚纳，他那时候就有万国公法了，国际战争法了，他就问美国各国掐门，东半部啊呢没有被开发那边啊，那我要怎么建构完整的主权？美国就跟他讲，你要像我征服印第安人一样用武力征服，因为他是部落嘛。所以说你一定要先征服之后，你才能建构完整的台湾主权。这样没办法，你一定要用武力征服，因为你用言语无法沟通，他没有字，没有书，没有文化，他没有一个制度。你一定得征服部落之后才能建构建设，然后盖医院嘛，制度嘛，完整的。所以就刚开始一定就是会有革命抗战，再加上后藤新平刚开始的时候，其实他是用殖民式的主义在严密的控管整个台湾的社会。因为台湾那个时候几百年来哦，我们从荷兰一直到大清国，我们吼打仗习惯了啦，我们一直在革命，因为我们一直被欺负，被那个荷兰人欺负啊，被大清国欺负，所以我们看到日本人我们也一样，我们也是抗战啊。所以前几年8年我们在人民主义民军对日抗战，所以日本人那时候很惊讶，在他们的历史书里面，他是用士可杀不可辱的这个台湾民族来记述我们的精神，台湾民族的精神。所以那时候我们都用什么跟他们打？再怕输啦，用这啊，第二个道菜的，对。我讲了几堂课哈，这句话是跟学员学的了，因为我台语先生讲没认得。不过我有打拼在学啦，所以说这句话这个道菜的。所以他这个就是刚开始我们会有一些历史记忆哦，抗战啊，跟日本啊，就是这个时期。可是大家知道后藤新平对台湾有很大的贡献耶，有过也有功耶。他的功是什么？有办台湾民政府身份证的申请的举手，哦，都有，哦，几乎都有哎。好，谢谢。那你们办身份证的时候，会叫你们申请什么？日治时期的户籍誊本，对不对？那请问一下，为什么是日治时期？为什么不是大清国时期？为什么不是荷兰时期？因为就只有日本人他有户口普查，他有认真的要管理台湾。后藤新平这个时期，他将你台湾的家家户户大大小小，有几个孩子，有几个人，他都把你查得清清楚楚。这就是当时为什么是申请日治时期，因为是在这个时期才有做的，大清国200多年也没有。然后他们还做了什么？第一个吓死了，我的兵死了一片，赶快盖医院，要不要？赶快盖医院呐！医院、卫生、农业、科学、工业、教育、交通、警察，全部盖一盖了。所以为什么？他这时候他用很强硬的事情那个制度，然后来严密管台湾之后，因为他也害怕一直在台湾花钱啊，所以台湾要自力更生，一直到1904年的时候，台湾的财政已经可以不需要依靠日本，
可以自给自足了。对，你一个区域一个地方你要自给自足，就是要建设嘛。这个就是你看台湾的历史，几百年来一直到日治时期，台湾的经济财政才可以自主。哎，哎，有可能吗？所以无需补贴一些公共建设，甚至比当时的日本内地都还要先进。台北的下水道覆盖率是亚洲第一耶，亚洲第一哦。小小一个台湾，安尼有够无？有时候我很想讲吼，我那是吼没有被那个流亡政府中华民国统治，没有被落后的他们统治，我们那个时候那么高的素养文化，台湾到今嘛唔拿安尼念呢，不会像现在我们出去那个马路都还在挖洞啊，有无？东挖挖西挖挖，挖到有够烦的。没有钱就挖，哦，哎，没有钱就挖，挖了他们就有钱，哦，多出黄金哈，我们以后台湾人有钱呐，以后我们就挖石油就好了，好不？所以到后面的前期20年左右是安呢，那到中后期呢？中后期大约30年左右，田健治郎。换文官统治，这时候就比较柔和。那时候跟当时的首相袁静，他们对台湾吼就有一个想法：台湾是一个宝岛，离日本也不远。那我是不是从日本、琉球、台湾安尼包括起来，都成为日本的国土，好不好？那是你，你袂无？我阁开这么侪人力、心力、物力啊！所以那时候他们就开始展开了一个内地延长主义政策，就从日本的内地延长到台湾。那那时候依据万国公法跟国际战争法，他必须先做一些功课，他要尊重我们人民的主权，你要做日本的臣民，还是你要选择离开台湾？你可以选，他给你2年的思考期。然后皇民化，皇民化运动、思想运动，啊 ，I U A O， 然后你跟我们一样一起效忠日本的天皇，这样子他才有办法把你编入他的国土，还要赋予你参政权、下达征兵令，他完全是依照着法规来的，合法的。所以同化政策一视同仁，如日本人一样效忠天皇，日台共学、通婚。还有当时我们现在台湾成为鱼米之乡很重要的一个人物，大家知道他是谁吗？八田雨衣，有听过吗？八田雨衣，一位深爱台湾的日本人，一个震撼亚洲的伟大工程。他在台湾啊所做的水利工程、土木建设震撼了整个亚洲。哎，你有搞哦。他在中后期的时候，这是他的雕像。这个是在大家敢有去过？有人有去过乌山头水库？敢有去过？听说很美啦。他有一个，我们有一个雕像在这里纪念他。他听说伊都是安尼土嘞，我然后看着台湾的土地，然后在思考。我要怎么建设台湾？所以当时日本人建设台湾，大家知道一个建设工程大概都几年？10年、20年。啊，大家知道日本建设台湾几年？它的蓝图一画都100年呢，几百年哦，没有10年、20年的哦。所以台湾到现在。还有很多的建设都是沿用日治时期的建设蓝图，阿北起了哎，哎有厉害吧？所以对台湾的用心就是这样，他们盖了什么？嘉南大郡、乌山头水库、高雄港下水道、水力发电，还有乌山头水库，世界第三大哎。台湾那么小，当时乌山头水库是蓄水量是世界第三大水库。那后来奠定亚洲
四小龙经济奇迹的是谁？大家知道了吗？是日本。所以台湾的经济奇迹，交通运输，原来的基隆这个纵贯铁路，我们的港口、机场、电力、水力、火力发电、资讯传播，一个国家啊，要成为真的是一个有效的强国，它一定要有媒体，也是在这个时期的时候建设的。所以当时日本在台湾做了非常非常多的建设，培育了非常非常多的精英。流亡政府中华民国还没有建立的时候，台湾就已经比贫穷落后的中国进步了100年以上哦。中华民国都还没有呈现的时候，台湾就已经比他进步100年。那大家可以想象，他来管台湾的时候是什么样可怕的情形了吗？所以当时的他建立了各级的行政、司法、警察、户政、金融体系。金融体系很重要，它要稳定台湾的经济，不会物价飞涨，不会通膨，这都是重点。所以当时台湾，你看，平均1000人有5台电话，啊，中国嘞，42年后才达到这个标准。台湾的儿童就学率已经达到71.3%，那中国呢？20几年后才勉强的达到这个标准。这就是文化的落差，这个影响了我们之后的什么事件？228事件。这就是一个文化落差的原因。有没有看到这些小朋友？有没有跪得很好？跪一排。啊，读书，武士精神。所以教育的普及，它是初级教育全部普及，那表示人人有书读，每个人都有书读，有教育，接受教育文化的时候，他就不会做什么随地大小便吧，他就不会随地乱吐痰。这就是文化为什么基础教育的重要。这些学生有水吗？大家看到他们的鞋子，是不是每个人都有鞋子可以穿？这一张图啊，看到的时候我也跟我说，欸，他们都有鞋子通穿的，不过我那时候没鞋子通穿了。烫车卡，比较长辈的有印象哈，啊，我就说，欸，日治时期都有鞋子通穿，啊，你那时候没鞋子通穿，你那时候是什么时候？我也那时候就是国民党流亡政府中华民国治理台湾的时候。那多可怕，那是倒退路了，这就是倒退路啊。这个是台湾第一所成立的台湾人的小学，然后这一张呢是台湾的小学生打赢了日本的小学生打棒球打赢的一个合影留念的照片。那这个又代表什么呢？代表你是不是吃得饱穿得少才可以打棒球，你才会去发展其他的休闲娱乐，对吧？你如果吃不饱穿不少还有时间打球，哦，然后才会发展什么文化。这个人很多人认识啊，陈澄波。陈澄波他的话当时很有名，在日本的帝国展都入选了。所以台湾那个时候整个的文化经济，大家可以想象繁荣，是不是大家安稳，人人有饭吃，人人有书读，可以画画，可以打棒球。那之后呢，陈澄波怎么死的？228。所以让大家休息一下好不好？我看有的人要睡着，我们等一下再回来告诉大家他怎么死的。好，谢谢。